大家好，我是拉拉的欧玛，咱们接着讲故事哈。今年呢是文化大革命开始60周年，66年开始的。这文化大革命是中华民族从精神到物质的一场劫难，真的是冤魂遍地，伤痕累累，血泪交加，罄竹难书。咱们就说一说。文革呢，那时候一开始我才上小学4年级，懵懵懂懂的，但是一开始吧就开始整人了，一时间那个大字报啊铺天盖地呀，到处都是揪出来这个牛鬼蛇神，什么走资派了、叛徒、特务、内奸、公贼、军阀、坏分子、里通外国、现行反革命，反正就是名目繁多呀，特有创意。我父母呢都是领导干部，也都成黑帮了，但是呢具体的是什么问题我也不清楚，小孩嘛。但是呢我姐呢是上中学了，老初一的，所以她没资格加入红卫兵，红卫兵必须出身好。68年我上了中学了，跟我姐呢都在师大女附中，她呢是文革前考进去的，我是文革后吧就就近分配，天上掉馅饼，等于白捡了一个名校。开学以后不久呢，我们班主任让我去办公室，完了我就去了吧，一看我姐也在那儿，然后里头还有一男一女，都是我妈新华社的同事。他们呢自称是我妈那专案组的，来跟我们谈我妈的事儿。那个阿姨吧我认识，跟我妈的关系还不错，可是那会儿她特别严肃，语气沉重啊，说你妈妈的问题很大，她反对毛主席，恶毒攻击三面红旗啊，是三反分子，情节严重，而且他拒不认罪，态度十分恶劣。听的这个话吧，我脑子一下就乱了啊！这三反分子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啊，但是我知道这反对毛主席，这可不得了啊，这罪大恶极呀！对于一个13岁的小孩来说，那感觉就像天塌了一样。接下来呢，他们就跟我们说，你们要跟你妈划清界限啊，批判她，帮她认罪，重新回到毛主席革命路线上来。我跟我姐坐那儿就一言不发，那打击吧太大了。我们呢知道吧，不管怎么说，今后这个前途就堪忧了。家庭出身在那个年代多重要啊！那时候每一个人都有一个档案袋儿，里面各种的材料终身跟着你走的，有自己填的各种表，还有单位给你塞进去的东西。其中有一项就是家庭出身，当时分红五类、黑五类哈。地富反坏右，那是黑五类。红五类呢是革干、革军，工人、贫下中农、职员。你要是黑五类的，出身不好的那个，你上大学了、当兵啊、就业呀，什么好事都没你。回家以后呢，我们就按照组织要求开家庭会，让我妈认罪。我姥姥当时还活着呢，她虽然不认识字儿吧，但是老太太也知道这个事儿有多严重。我姥姥声泪俱下呀，就数落我妈呀，说你为什么犯这么大的错误呀，那么糊涂啊。我妈呢也解释不清啊，只能就沉默不语呗。后来的事儿呢我都不记得了，但是据我妈揭发，我呢就一直对她没好脸儿，要跟她划清界限。有一次我姐问她说，毛主席又发表最新指示了，你们单位给你传达了吗？我妈说没传达呀。我姐说那我给你传达吧。然后我就特别凶巴巴地说，他们单位都不给他传达，你给他传达什么呀？后来我妈呢就老说我是喝狼奶长大的。你说青春期的孩子啊，正常情况下都叛逆父母，你何况是在那个疯狂的年代。
毛主席呢，在我们心中那就是神呐，谁反对谁就是我们的敌人。我是属羊的，本来呢从小是一个特别温顺的一个孩子，不幸的是呢，真是喝了狼奶了，就多了野性，少了人性，内心就特别扭曲。而且呢，我们那班主任吧，就经常在班上就敲打这些黑帮子女让我们夹着尾巴做人，要跟家里划清界限。我们呢就得表现得比别人更革命其实呢心里头又特别自卑。我就经常的觉得，哎呀，我怎么摊上这样的父母，我真太倒霉了无比羡慕人家那些红五类子女就是说，哎呀，不管是什么哪怕就是家里面是蹬三轮的、掏茅房的，只要是无产阶级，都比我们家强好多年以后，我才听我妈讲了这段历史是怎么回事儿，她那三反分子是怎么回事儿。这个三面红旗就是总路线大跃进人民公社，当时这个国家搞的这个决策就是错误决策，然后把国家呢搞得这个乌烟瘴气、民不聊生和平年代竟然饿死那么多人。这时候呢，62年呢，中央就把全国的领导干部呢召集到北京，开了一个7000人大会，毛主席就被迫做检讨了，之后不得不退居二线了，由这个刘主席主持国家工作。接下来呢，中央各机关就搞那个干部轮训班号召大家给党提意见，我妈也参加了。虽然上头呢承诺咱们放开畅所欲言，不抓辫子，不打棍子，不戴帽子，俗称三不主义。但是这些干部刚经过57年、59年的那个政治运动，亲眼看见给党提意见的后果，谁还敢提意见？傻呀！所以呢，他们开了3天会吧，一个发言的都没有。中央一看又不灵于是再保证不做记录，不留档案，不秋后算账。这些人呢，终于被打动了我妈当时是轮训班的小组长，就要带头发言了跟着其他人呢也七嘴八舌的就说起来了，什么亩产万金弄虚作假，土法炼钢，劳民伤财公社大食堂等等等等问题，就把这个三面红旗狠狠地批了一顿，感觉特别痛快发言过后，他们还更来劲了，觉得这些意见这么好中央应该知道呀赶紧向中央汇报吧。本来上面不要求他们做记录了，他们自己要记录要向中央反映民意。其实呢，这就埋下祸根了。毛主席看到自己大权旁落刘主席威望如日中天，各级干部离心离德，这还了得呀？必须把权力夺回来呀！怎么夺呀？对方那势力也很大呀。要说毛主席还是厉害想出搞文革这招来了，发动群众，把不听话的人通通整下去，文革就这么起来了这人的各种政治表现吧，就一块算总账了。三反分子帽子就给我妈戴上了，我妈特委屈说那不是中央让我们提意见吗？专案组的人说让你给党提意见，没让你反党当年就是这逻辑党犯错误了吧，让你纠正，你说出来了，而且全都是事实，你却落个反党的罪名，你说还有比这更坑人的吗？我妈当然不服了，说当年我是代表我们全组人向上级汇报的，不能全算在我一个人头上专案组的人又说了，那你说哪句话不是你说的，你给指出来。我妈就哑巴了，一来她也记不清了，二来呢也不想干这种缺德事儿反正自己已经是三反分子了，还把别人已经拉下水那就认栽吧。
接下来就没完没了的批斗啊。66年的夏天特别热，我妈呢还有心脏病，然后带着那大牌子油豆吧，然后就犯病了，就倒地上了，啊，就要死过去。在场的革命群众还不依不饶的喊：“他装死！”但是有一些善良的同事吧，他们知道我妈有病，就说：“哎呀，她不行了，不行了。”然后就赶紧给我妈抬到会场外边，放在阴凉地儿里边，这才慢慢缓过来。如果当时死了也就死了，文革中整死的人多了去了，上到国家主席，下到学校老师，死个人就跟踩死跟蚂蚁似的。我周围也有这样的啊，我有个小学微信群，里面10来个人吧，其中有2个女生的爸爸都是文革中冤死的，一个是在大学当负责人被活活打死，还有一个是我们电台的归国华侨，泰国回来的，也是文革中被整然后自杀了。你看这比例。我妈他们那新华社也有挨整以后自杀的，光着夫妻一块儿死的就有6对儿，那单个的还不知道有多少。我妈呢也受不了了，她也想自杀，她呢又害怕上吊，她就想那我就跳楼，这个快，一着地儿就完了。然后她就在他们单位那院子里看好了一个楼，回家呢先跟我爸交代后事，说如果批斗再升级我就跳楼，我死了以后呢就没人照顾你的生活了，你呢还得找个老伴儿。说我看我们那个李阿姨挺好的，李阿姨是我的保姆，说实在不行你就找她吧，让她照顾你。还好后来批斗没有升级，我妈捡回一条命。可是由于她拒不认罪啊，一直不能解放。他们单位呢好多走资派吧，都写检查，玩命写检查，把自己骂得狗血喷头的，人家呢都先后被解放了，就他还没有恢复工作，还在那儿当清洁工呢，打扫食堂，打扫厕所。后来是因为我姐在生产建设兵团要入团，我妈呢考虑到不能耽误女儿的这个前途呀，就违心的认罪了，啊，这才解放了她。文革结束以后，当年到那个学校找我们那个阿姨吧，挺内疚的，所以就跟我妈的关系就恢复了，而且还特别的亲近，所以我妈也就原谅她了。我们也没有记恨她，都知道她也是个文革受害者嘛，只要改了就行。我妈去世以后，那个阿姨写了一篇悼念文章，登在一个刊物上。她说要送给我一本，让我去他们家拿，我就去了。那阿姨跟我说，当年你妈妈被打倒那时候，我可同情她了，但是你们对你妈妈态度不好，我还特意找到你们做你们工作，让你们对妈妈好一点儿。我都听呆了，啊！但是因为她是长辈，我才没反驳她。回家以后我就跟我姐说了，我姐也特吃惊，说这阿姨怎么这样啊？啊，是真记不清了，还是有意编造呀？真以为我们小，什么都不记得了，不可思议。幸亏当时是我们2个人在场，要不然还真说不清了哈。你说这当事人都还活着呢，这历史可能都说不清了，那要是几十年以后呢？其实吧，人不怕犯错误，就怕呢你不承认，然后还洗白，更有甚者还给自己贴金。这一个人是这样，一个政党，一个国家也是这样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儿，回见。